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大家在疫情这段时间里，不仅可以通过戴口罩、勤洗手、勤通风的方式，在饮食上也可以针对这个疫情的特点来进行一些食疗的防护。今天就给大家推荐一款清肺解毒汤，对于喉咙痛、发炎、上呼吸道感染、风热感冒、咳嗽都有非常好的疗效。无论我们有没有病症，这道汤我们也可以作为预防食疗，这也是非常好的，可以增强我们的身体免疫力，来抵抗病毒的入侵。这里我们所需要的食材也是非常的简单。我也有试过一次感冒发烧特别的厉害，咳嗽、头痛、喉咙痛，当时也是非常严重的。当天我就煮了这个汤来喝，第二天早上起来感觉已经好了7、8成。接着我再喝了一次，喝了以后，除了声音有点沙哑以外，其他症状都消失了。这个是我个人的一些经验分享。当然，我们生病了还是要先去看医生，以免耽误了病情。这里我们首先要准备的是茅根。茅根作为广东人应该是比较熟悉的，因为广东人特别喜欢用它来煮凉茶。茅根它性寒，归胃肺小肠经，它有很好的清热解毒、抗炎杀菌、清肺的功效。现代研究表明，茅根可以增强机体的免疫功能，还可以降血糖、降血脂、改善肾功能等作用。茅根我们通常用于热毒或者是湿毒这种状态，比如肝炎、胆囊炎之类的病人，还有肺热导致的咳嗽、咳喘、感冒和传染性疾病、热病导致的烦咳，我们都可以用这个白茅根。还有像吐血、尿血、鼻子出血、牙龈出血等等这一类的出血性的疾病，也是可以用这个白茅根的。我们先来把茅根剪一下，白茅根我这里是100克左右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10克的龙利叶。龙利叶药性平和，味甘淡，归胃肺经，具有清热消炎、润肺止渴的功效，一般用于治疗上火、发热、牙龈肿痛、口腔溃疡、咽喉肿痛以及肺热导致的咳嗽、痰多黏腻的症状。现在我们来把茅根和龙利叶清洗一下，我们买回来的时候已经比较干净了。白茅根是禾本科植物白茅的根茎，我们这样搅一下，它是带有甜味的。平时小便不利、水肿或者是黄疸，都可以煮一些白茅根水来喝的。把清洗干净的茅根捞起来，直接放入砂锅里。龙利叶虽然能清热润肺、化痰止渴，但建议孕妇以及哺乳期的女性在使用龙利叶的时候，务必要先咨询医生的意见。清洗干净的龙利叶也一同放入锅里，然后倒入1000毫升的清水。接着我们先来开大火，先把它煮开。等水煮开后，我们再来转小火，再继续煮上20分钟。现在我们再来准备鱼腥草50克。以上这些分量都是1个人的量。这个鱼腥草对于广东人来说可能会比较陌生，一般在四川、贵州等地区的人们都是非常喜欢吃这个鱼腥草的。鱼腥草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止渴、消炎抗菌的作用，被称为是天然的抗生素，对于多种细菌和病毒的生长繁殖都有一定的抑制作用，尤其对于病毒性的感冒、发烧、肺炎、咽炎以及生殖器感染、泌尿系统感染、皮肤炎症都有很好的疗效。清洗干净的鱼腥草，我们把它切一下，切好先放一旁备用。茅根和龙利叶已经煮了20分钟了，我们把鱼腥草也一同放进去。新鲜的鱼腥草中含有较多的挥发油成分，因此我们在熬煮的过程中时间不宜过长，以免它其中所含有的成分挥发掉。
从而影响它的药效。一般来说，在水开之后煮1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15分钟后，我们这道清肺解毒汤就煮好了。这道汤有良好的清热疏表、解毒清肺、化痰止渴、化湿和中等作用。无论我们有没有病症，也可以用作预防和辅助治疗，这都是非常好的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请您点赞收藏，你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更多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